配 sake 配 whisky 是最棒的。好，就是，咱们现在就去看烧烤，来先吃烧烤配点 sake。章鱼它成分很重要。对，就是，我们这个是 A grade 的。A 的。那么 A grade 不同地方在哪？跟 C 或者是 D 区别在哪？比较好吃吧，它的那个 formula 的控制。哦，就不一样，对不对？对对 对, 对，至少成分也会好，我相信啊，所以 A 就是 A。我还记得啊，在早年的时候，每一次我们家亲朋好友到洛杉矶来的时候呢，我一定会带他到六街跟 Wilshire 这一带啊 downtown 这边来玩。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呢是我最早到美国来住的地方，而这一块呢，六街跟 Wilshire 这一带呢，其实早期的时候你知道吗？全都是华人留学生聚集在这边。那么在里头呢，也有一两家啊中国餐厅，甚至卖烧饼油条的都有，你一定不会相信。可是事隔多年之后呢，那么今天我又来到这边来，可以说是有一种近乡情怯的感觉。为什么呢？因为是街道依旧，店面是全非。那么今天我就发现一家啊，在六街居然有一间非常漂亮的餐厅，当然它是在一个非常有名的 building 里头，而且是华人开的餐厅，叫做 Back House， 我们一定要进来尝尝看。哎，居然有个东洋美女在这边嘞！哎哎，안녕하세요。啊，空巴哇，空鸡哇，空巴蹦。哎，你在讲什么？我讲日本话。外星语呀、啊！欢迎贵宾，大驾光临。嗯、哇，他会讲中文。哎，怎么？黑汤这边怎么有中国客人？哎，这个究竟什么样子的餐厅呢、啊？我们是中日韩混血的一个大本营。哦，此话怎讲？这个叫做 back house。 我们是日式居酒屋，对，中文叫长屋。可是我们开在韩国城，然后我们的老板股东有台湾人、中国人、韩国人。哦，所以全部老板都混血了。混血对。是。那这边的菜究竟有是什么样子的菜呢？嗯，主要还是日本居酒屋为主，也就是酒。啊，我们的酒是我们的 bar， 是我们的。哇，这 bar 很漂亮。对，这个晚上的话，我们比夜店都还热闹。还热闹啊，真的、啊。我们要待到晚上啊。是。可是那边我看是什么书，你们也放了很多书，是不是？书，这不是图书馆。像书，对啊，那是什么东西？来带你们看一下。喝一杯吗？啊，那是什么酒？我们这是从最好的 whisky， 比如说 Macallan。OK， single malt 单一麦芽，我们有12年的，有15年的，而且还是橡木桶 fine oak， 这些现在都很难买到。那呢，当然 Johnny Walker 绝对有呢 ，Johnny Walker Blue Label 最高档。那你预算小一点 ，Black Label 也有。这个带多少钱的？对，请问那美国的 whisky 也有 ，Highland 都有。日本酒 sake 也是我们居酒屋的主打。从怪我，跟你讲，我不喝酒，所以我先看到剑，我以为是那个金庸的小说，你晓得吗？对呀、啊，你看他有个响，对，大银量最贵的，大银量，这最贵啊？对，大银量万寿、千寿、百寿、九宝田，万寿是最高等级的。哇，我们除了十四代没有，所有的都有 sake。对，就宝泉都是名牌的，所以在这边也可以说所有的酒你们这通通可以找得着。对，我们虽然是餐厅，可是我们的酒吧有两个专业酒吧，然后我们的酒是国际调酒的日式的sake 全部都是有，都很专业的。那这边吃的呢？吃的有哪些？吃的当然从日式的这种烧烤为主，烧串烧、啊、对，配 sake 配 whisky 是最棒的。好，就是咱们现在就去看烧烤，来先吃烧烤配的 sake。 哇，你看这烧烤简直是多的漂亮的不得了啊，琳琅满目啊。对，我们真的要谢谢这边的常客啊、嗯、食客老饕吃货先真非常谢谢你。旁边这位帅哥是谁？是中国人吗？哎，这位是日本人。哦，就变成日本人。当家总经理。总经理哦。General Manager。おいしい。啊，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ようこそ。上上台。そうです。上上上。哇，我们来谢谢他，好不好？扛拜扛拜一下。哇，谢谢谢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
哇，有这么多饮料，我知道它这边很多饮料啊。Yeah, 这边 drinks， 我们先给我们解释一下，我们这是什么，好不好 ？Explain what kind of alcohol we're drinking. Okay, this is the most popular for the lady, lychee martini. 哦，荔枝马丁尼。马丁尼是女性朋友们最喜欢的，对不对？对。It's really easy drink and really sweet. Yeah, you cannot really taste alcohol. Usually people can drink like 4 or 5 you know, martinis. Not easy to get drunk. Yeah, no. 因为它很甜，可是可以喝很多。You have to eat a lot.Yeah, 所以男士朋友们就会花很多钱，这是他们老板最喜欢的。对，本来要带回家就喝那么多都不醉。那这个呢？这是什么？这是 old fashion, special for the gentlemen. They really love this one because they use the whiskey. 啊，是威士忌。哦，给男生喝的。男士最喜欢的。对，也就是老式的传统的 whiskey。传统 whiskey 就刚才你介绍那个酒了嘛，对不对？对对，都是这边非常。贵的 Black Label, 所有的这个 whiskey、oh, 这边都有，对不对？有。How about this? This is the also for the lady. It's called sangria, and they use wine. So use real wine to make it. It's really stronger than this, right? Less the sweeter than that. How about that one? This one is really unique drink. It's Moscow. This one use vodka with ginger ale.哦、oh, ，ginger ale、yeah. 跟那个巴卡应该很 strong， 而且 ，yeah， really， it's very strong， right？ 哇，又可以一直这样子。Most customer they want strong， so yeah， Russian style， yeah， faster， right？ Faster, yeah. So how about your customers？ What's the all kind people？ Yeah， like 60% is Korean，、mm-hmm. and then 20% is American。Mm-hmm. And then other is like other Asian,、uh-huh. yeah. No Russian. Yeah, they're Russian lady. 都有啦 I have a regular VIP customer is a Russian. They love this drink. No wonder you have vodka. Yeah. They can drink whole bottle, you know. Whole bottle. Really? Yeah. Really? Yeah, they like soju. Yeah. Oh, 韩国人。I have a Japanese soju, Korean soju here.Soldier, soldier, 哦，我已经军人了。韩国烧酒，韩国烧酒啊，哇，真的。Yeah, sake. We have Japanese sake here, and we have very expensive sake. Yes, but people love it, you know. I know the Korean soldier have a lot of flavor inside, right? Fruits. Yeah, grapefruits. Yeah.Like this, right? So many fruit. Yeah, 怎么样？你刚喝的这个感觉怎么样？我觉得感觉就是好像很养生这样子。你酒量很好，从这就这样。哦，对，这不是养生，是飘飘欲仙呐，已经醉了，可以睡觉了。可是啊。可以回家睡觉了，不行、啊、要吃饱了才能回家睡，要吃饱，对不对？尤其是看得这么漂亮，对啊。那你看这个烧烤类哦，刚才我们这边看好漂亮哦，这一个给我们介绍好不好？是可以 ，Yes， this is the really popular dish is yakitori is called Robata style， and this is the yakitori。这是串烧 special heart 啊，这是 special tongue， 特别流水 ，with soft and tender， so 这是 outside or inside？ Inside， so really soft part， 是特别的。So one tongue you can only make 3 or 4 order， that's it。Oh my god， 所以量很少，非常珍贵耶。所以这里面的一定很嫩的。对，这价格两倍外面的。We don't have to anything, no dressing, nothing, just yeah, just like this, right? 这样就很有味道了耶，很有味道。哇 ，so good. Special tongue. Yeah, special tongue. Every day we only have maybe around 15 or 20 orders. 只有大概十五份一天。That's it. Limited, right? Yeah, limited. 就货源缺少一点。那一般来讲，这个。外国人是不是？是我讲是If a Westerner loves this, American? Yeah, American people like it. Really? Yeah, they like it. They call me and make a reservation. Make sure you have a time today. Oh, yeah. Unbelievable. I thought they won't like it. No, they love tongue. Oh my god. Special tongue for special people. Right? How about this? This is the bacon with the scallop.培根跟干贝、哎、这个我想我们中国人也很爱吃，对不对？而且中西合璧的东西，培根是老涛来、老涛都没吃啊，这样子好了。那老涛我要问你一下，你最喜欢吃哪个？我其实他的这个 special tongue 还有他的心内脏是非常出名的，在日本串烧中内脏鸡肉料理也很好吃，酥鸡也是非常
传统的日式串烧，居酒屋必备的菜。哦、oh, ，so those 这些都是居酒屋的、favorite。Right? Yes. The people they love the most, right? Yeah. This is chicken. Chicken, and then what is that? Just a meatball with cheese. 吃的都是 meatball 加上 tomato sauce, right? Spaghetti. Spaghetti. 来 Thank you. 这 meatball 很奇怪，很好吃。你的关键就是 the black spot. Black sesame. Sesame. 黑芝麻。芝麻。黑芝麻。就很香。而且很嫩，特别很可口。哇 ，That's special。This is the fillet。哎，哇，菲力牛排，牛肉卷，菲力牛，那一定很嫩，菲力牛。哇，又送来了一个。还有这个，这是什么？的喜相逢。哦，喜相逢。对。And what is that? This is the chicken with onion. That's the also really popular dishes.哦，跟这个是对，所以跟这个是不一样的，跟芦笋嘛，然后这个是啊培根，没有，这是青葱，葱跟那个鸡，鸡对不对？对，就是基本的这种居酒屋料理。哇，这就基本就是来吃，一定要配点酒来吃。在日本也是这样啊 ，with 烧酒 in Japan。Yeah, soju or sake. You like soju or sake? Ah, sake. Yeah, I like sake.So your boys drink a lot, right? Yeah. KTV， 唱太多歌。OK， 是要加一点。对，喜相逢它里面是有蛋在里面的，肚子。哦，太丰富了。太直播。How many restaurants you have? Right now, we have three, but they're gonna open more. More. It's a good business, huh? Yeah, actually, we are growing up really fast this company. Why you use zap? What does that mean? Back house. What does that mean? Back house in Japanese. Back house. This is of the name like izakaya style. Uh-huh. Yeah, the name of the restaurant like izakaya. People hear the back house means it's Robata style izakaya. Uh-huh. It's like casual restaurant.Very casual restaurant. Yeah. It's not like formal. It's not like formal restaurant. Yeah. It's very casual. Make people, the customer feel comfortable. Yeah, comfortable. Yeah. 比较自然，就好像到你家的后屋一样 最近呢，我就发觉一家啊是华人开的一个餐厅，这个餐厅呢是日本面，可是它的味道呢又不太像日本面，那么可是生意呢却又非常好。这家店呢在台湾是一家连锁店，已经是第十家他们的新的店面了。可是为什么在美国的第一家就选择在这个地方呢？我相信呢一定有它的原因，但是呢更具挑战性。咱们就来看看这家圣拉面。因为那个味道也是你的最爱啊！哦，那我可能也会变成我的最爱，来尝一口，而且是要一口面一口麻婆豆腐，你看这面 Q 的嘞，来麻婆豆腐，我就只要想尝那个面就可以的味道，辣吗？麻辣。确实就是这个四川味儿啊，这麻婆豆腐本身就是四川麻辣的这种味道，很正很正的一个味道，好吃，很受，我相信这个美国人也会喜欢这道菜吧。其实反而我们美国人，因为炸酱面在韩国人心目中，但韩国人很多他们本身有炸酱面，对炸酱面，对，然后那个日本蛮有炸酱面，然后老美其实也懂，所以基本上我们这个炸酱面就是。对，绝对的，因为这个名字就早就打到国际了，对不对？我们的那个黑人朋友也很喜欢炸酱面，对。但是以这个炸酱面来讲啊，韩国的炸酱面啊，
我就觉得太黑。嗯，以我来讲，我个人来讲哈，不代表全体。我知道，嗯，我首先我就不太敢吃，因为它就像我们去吃东北的面食，对对对对对，东北靠近那个朝鲜、韩国啊、嗯，就很黑，让你不敢吃。对，你也会这样子，对，我也觉得。我以为是墨鱼面，哦、我觉得好黑，你知道吗？可是它这个不会哦。对，你这个就可以说是比较纯正的，还是啊，或者是北京味儿、嗯，京味儿，京味十足的炸酱面。因为我们公司很多是北京人，包、嗯、括我们的设计大师、哦、艾利克斯。艾利克斯，你也喜欢吃炸酱面，对不对？我知道，对不对？我们帮你尝一口，帮你尝一口啊！来，尝尝看，加点肉。哇，玉蛋哥对我太好了，给我这么多来，谢谢，快来品尝。不知道是好还是不好，因为你还没吃，可能味道很难吃。但是一定很好吃，我一定很公正的告诉你。对对对，我们要公正的来品尝。你们这个炸酱本身是、嗯、也是中央厨房做的，中央厨房，那我们再过来再加工的，所以讲难吃已经不行了，因为他们。已经这么的 popular 了，对，好好吃。对对，如果讲不行，表示我们没有胃口，没有这个品味，对不对？但是真的是很不错，因为而且我觉得怎么讲呢？反正就是很爽口，你会觉得。它那个，我觉得里面的肉哦，应该是有腌过，然后再去炒，所以它味道很重，不会说像东北的那种面食啊，要很多的酱。嗯、然后把你的面弄得很黑，所以你那一口面一口那个肉就很好吃，很提味，对不对？已经好吃到说不出话来，不要笑。配点啤酒。哦，对，你们这边现在还有啤酒？有，除了饮料之外嘛，对不对？有好多的饮料，冬瓜茶呀、嗯、啤酒啊，还有日本人爱喝的 sake 嘛？对对 对, 对，所以在这边一般来讲的话啊、哦，来这边真的是一个可以说是很休闲，因为我觉得你们还有很多这种小菜，对，来配你这些下酒菜哈、哦。对，来，当然我们知道这是春卷，这是素春卷是不是？这春卷是素春卷，对，春卷。然后这是日式炸鸡，对，这个叫 karaage， 就是日式的炸鸡块。日式的炸鸡块，那这个炸鸡块的话，你们为什么不炸盐酥鸡呢？因为盐酥鸡的话。太咸，而且锅巴奶茶这个附近也很多家人的、哦、对，而且我知道日式炸鸡呢，它通常都是沾这个。对，讲起这个旁边的蘸料啊，首先你就看这个太极蘸料。嗯、太极蘸料，一边是美乃滋，对不对？调制过的美乃滋，调制过的 对, 对，日本人都是沾美乃滋的。哦，那旁边是巧克力也是美国的、嗯、不是，旁边那个他们叫 takoyaki sauce， 就是会淋在那个章鱼烧上面。哦，这是甜甜的酱，哦，是给章鱼烧用的料。对，然后都可以用，那也可以蘸着。对，可以混着蘸。那我们介绍一下，对，我们介绍一下蘸料好不好？对，这个是什么蘸料？这是泰式的那个甜酸、那个、哦，甜酸酱。对，我喜欢吃这个。一般来讲，我觉得炸春卷的地方，对，哎，对，没错。然后那个炸我们的炸鱿鱼酥要配啤酒，哦，是这样。这个配这个，对，没错，都有安排好。哎，没错，来，嗯，你怎么知道我一定要这样搭配嘞？哎，这是我也是这样搭配的。那这个是章鱼烧，对，没错。章鱼烧在日本来讲是街头小吃，对，没错，对不对？对，我们去夜市啊，都可以看到现场在那边。对，路边摊，我们去日本的啊，去玩的时候看到这个，就路边摊就吃这些东西。对。可是现在都成了一个餐厅里头台上的一道好像名菜一样，但是我觉得这就要有功夫了。首先，章鱼烧的本身这个章鱼它成分很重要。对，就是、我们这个是 A grade 的。A 的。A grade 的。对。那么 A grade 不同地方在哪？跟 C 或者是 D 区别在哪？比较好吃吧，它的那个 formula 的问题。哦，就不一样，对不对？对对 对, 对。至少成分也会好，我相信啊。所以 A 就是 A。对，上面是柴鱼。就这样吃吧，不需要再蘸料了。不用蘸料。那我们是要很秀气，还是要很狂野一口吃？我都一口吃。都一口吃啊？哦。那我嘴巴比较小，可能怎么样？我嘴巴也不大，但是我就慢慢吃，我在品尝。中间好像就是那个有那个叫什么 ？Octopus 对，章鱼。章鱼、嗯、对，中间。那旁边外面是什么？一些粉浆吧。可是这个粉，我觉得很嫩哦。对，我就说很嫩的这粉，不像。再加上那个美乃滋跟那个 takoyaki sauce， 再配上一些。好
爱哦，对，好吃，很好吃。因为本来我吃的这些章鱼香旁边好像很硬，对，那你这个就 A 货嘛，这个是 A 货，所以很棒。以前印象很坏，现在印象现在超爱的，嗯，好好吃哦，嗯，我喜欢，都很好吃。嗯，你告诉我你喜欢，我喜欢，我都喜欢。好，好好吃。嗯，那继续我们来讲。还有哇，那你说那是鱿鱼酥。鱿鱼酥就花枝，就叫花枝。鱿鱼，鱿鱼就是那个 squid。所以鱿鱼就是沾这个。都可以。所以其实任君选择嘛。对，嗯。来，这个配酒我最棒。配酒哦，就很像那个，其实就很像台湾的夜市，有没有？就是有鸡块呀，有鱿鱼啊，有这个啊，臭豆腐啊，什么都有。那你要不要尝一点？那我们十八拉一下。哦吧 ，OK， 来。剪刀石头，来来来来，我们干杯一下吧！我觉得配吃这个要配酒，真的是很好，而且我们这边应有尽有，还有酒啊，什么酒都有。对对对对对。那最后我看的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是烧麦，是有点像日式烧麦。啊哈，真的是烧麦。日式烧麦，炸的，对，日本也是烧麦。有。不是港式的呀，都不是港式，日式。日式的，所以小小的。不是，所以是炸的。我们中国人蒸的，对不对？啊、所以我们中国的，对我们中国的祭孔音乐，他们是皇帝出巡出来的时候用的音乐。是吗？那这个就要，我觉得这个小小就可以了。怎么样？我觉得不沾酱也很好吃。对，嗯、真的、啊，我沾了。都已经有味道了哦。那我沾了，我看。它沾了就是味道更重。嗯，看。嗯。但是结果就是说，还分一个。嗯，哎，我觉得很嫩的这个，对啊，这自己做的吗？都中央厨房，中央厨房，哇，就是这样让你们省很多的事情。对啊，对对。所以我相信你们很快会开第二家，因为我们希望中央厨房是每家的口味都不一样。对对，品质一定要保证。对对，所以开店的真的品质保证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相信各位看到他们两位在这边的组长啊，哇，他们平易近人的态度、啊。尤其你看一旦哥这么辛苦，你看衣服都湿掉了，太辛苦了，就是都是你在煮嘛，哈、哦，都有了，都有嘛，哈、哦，你在那边监督嘛，好吃。监督责任最重，才会有这么好品质的东西。真的，在这边做生意啊，我觉得你们真是要颁一个奖牌，因为他们要赚外国人的钱。对，真的是不简单。主打外国市场，但是也很辛苦就是了啊。但是我相信，只要好好做，真的，这味道真的很不同，我觉得非常不同，对，非常完全不同的一个拉面的感觉啊。难怪在台湾已经开了，会，我相信喜欢吃的一定会再来，没不喜欢吃的，因为没吃过，吃过来尝尝看啊，因为确实是一个复合式的味道啊，对，综合式的味道。非常谢谢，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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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意兴隆，好，谢谢。干杯！好，谢谢。